爸怎么可以藏了一个这么大的秘密这么多年？这样他的内心多煎熬，多痛苦啊！我看过你的婚礼，我明白这种感受。你看过？我不是叫你先走了吗？我那天是走了，但是没走多远，我又回来了，因为我想亲眼看到你的婚礼。夏曦，我当时看到你们一起合照的时候，我才知道我失去了什么。一个跟我从小一起长大，就像我生命中另一半的弟弟结婚了，我却只能远远地躲在角落里偷看。我当时真的很难过，很后悔。我才知道，我的选择意味着什么。我相信爸爸看到我结婚的时候，心情跟我是一样的，甚至比我难过10000倍，后悔10000倍。我因为对爸爸的恨积累了太多太深，所以蒙蔽了双眼。我到现在才相信他说的为我们好的话，都是真心实意的。我到现在才明白，他为什么会一次又一次的闯祸。你走的时候，他跟我说，是因为他忍受不了1个月2000块钱工资的工作，总是想着赚一笔大的，让我们一劳永逸。他当初只是认为，只有赚大钱才是好爸爸。他比你更后悔他所做过的一切。爸爸就是怀着这样悔恨交加的心情爱着我们。爸，我以后会经常来看你的。爸，回来了。嘿嘿，哎，干什么干什么？下了班还不赶快换衣服去？就是想抱抱你啊！小孩啊，哎，你恶心不恶心啊？怎么会恶心啊？你是我爸，抱抱有什么关系啊？哎，你这样我鸡皮疙瘩掉了一床都是啊！我都能帮你亲了，啊？哎呀，好了好了，哎呀，哎，对了，休假的事情我搞定了。真的？我们这周末就可以出发了。太好了！你说我们把爸和夏曦姐叫上一起去好不好啊？爸爸和夏曦？我想着如果我们一起去旅行的话，他们俩的关系肯定会更亲密一些。和他们一起去，你真的没关系吗？当然没有关系啦，我们2个以后还有时间啊。说到夏曦，他就打来了。喂，东旭，这个周末，我想请你跟爸爸，还有家园吃个饭，有空吗？吃饭？要不你跟我们一起回老家吧？回老家？我原本想带家园去见妈妈，她说她想跟你和爸爸一起去。好，我们去的前一天通电话。好，就这么定了。太好了，爸知道的话一定高兴死了，我去告诉他。哎，等一下，我等等打电话再跟他说。家园，谢谢你。我的主意很棒吧？你心里一定高兴死了吧？我去上班了，你快点回去吧。早点回来，再见。拜拜。
医生，看到这个了吗？什么？大新闻！大新闻！我刚才看到那个通告栏上面写着，我们那个医院外科啊，要选一个5人1小组去美国学习，现在大家都在报名呢。我正在看呢。这次过去呢，是跟提利昂教授学习，他是美国现在最有名的权威医师。哎，我看看公告。夏曦要跟我们回老家。其实是夏曦姐先给我们打电话的，她说全家周末一起吃个饭。我想着夏曦姐反正周末也没什么事儿，就跟我们一起回老家看看，就当是放松放松了。爸，那我们是和夏曦姐一起过去，还是在那边碰面啊？夏曦，你来了，那我们准备出发吧。好，哎，爸呢？哦，他去巷口买水果了，不过好像去了很久了。我去看看。不是细菌引起的，看图片，应该是频发性腹膜炎。炎症已经扩展到脏器了，其他检查结果呢？在这里。立即准备手术。李医生，你爸以前腰部和腹部有没有受过什么伤害？去年9月体检的时候，一切正常。看这个数值已经有一段时间了。东旭哥，爸的情况怎么样啊？等我一下。爸，你肚子什么时候开始不舒服的？反正就是有些时候会疼，一会儿又好了，我也没在意。你的腹部有没有受伤过？不记得了。去年9月的时候，你体检一切正常，在那之后送外卖有没有被撞到过？没有啊。爸，是不是你上次救一斌的时候撞到的？你怎么不说话呀？是不是啊？现在提这个有什么意思呢？夏曦，当初的车祸是怎么回事？爸只跟我说他和一斌是晚上遇到的，他有被车撞到吗？好像是。什么叫好像是？一斌送爸爸去医院，爸爸什么检查都没做，就这么逃走了。来这家医院？东旭，你怎么会突然这么问？爸爸这一次的病和那次的事故有关吗？现在要等到手术以后才能知道。目前诊断是因为肠道破裂所导致的腹膜炎，情况很不乐观。东旭，叔叔马上就要进手术室了，孙教授让你去一趟办公室。知道了。这次的手术你不能参加，医生助理我已经安排医生和徐亮了。孙教授，请你让我当助手医生吧。李医生，你知道吗？给最亲的人做手术，那种巨大的精神压力是你无法想象的。我明白，但无论如何，请让我参加我爸的手术。怎么样？你们先别着急，手术还算成功，剩下的事情，东旭，你来说一下。东旭，爸爸怎么样了？是不是已经度过危险期了？爸爸现在在麻醉当中，一会儿醒过来，你可以去看他。东旭，你跟我说实话，爸爸是不是因为车祸引起的并发症？哥，你过来一下，我有话要跟你说。
东旭，你怎么吞吞吐吐的？不是说手术很成功吗？东旭哥，你快说，我们都快急死了。在手术的过程中，我们发现，因为车祸，小肠被划伤了。因为没有及时治疗，所以划伤的部分被肠结膜覆盖住。如果压力过大，或者操劳过度的话，伤口就会发炎。另外，爸爸的炎症指数可能因为败血病，让病情更加复杂，增加了手术的难度。从手术的状况看来，爸可能昨天晚上就感到疼痛，但因为和我们约好要一起回老家，一直强撑着什么都不说。他实在太能忍了。我不是为你们做的，我是给自己找借口。借口。爸，你醒了。爸，你刚做完手术，好好休息，别乱想了。现在几点了？1点半。你怎么还在这儿啊？快点回去睡觉了，啊！你明天不是还要上班吗？我今天不走了，明天直接去法庭。你要好好休息，这样才有精神工作嘛。你在这儿也是干耗着。我的事情，我的事情，我自己会安排的。夏曦，你先回去休息吧，爸就由我来照顾，不用担心，有什么状况我会打电话给你的。夏曦，走吧。那我回去了。爸，你要好好休息啊。又让你们担心了。哎，你怎么回来了？夏曦呢？夏曦坚持要自己回去，我来看看爸。那我去值班那儿看一下啊。爸怎么可以藏了一个这么大的秘密这么多年？这样他的内心多煎熬，多痛苦啊！我看过你的婚礼，我明白这种感受。你看过？我不是叫你先走了吗？我那天是走了。但是没走多远，我又回来了，因为我想亲眼看到你的婚礼。夏曦，我当时看到你们一起合照的时候，我才知道我失去了什么。一个跟我从小一起长大，就像我生命中另一半的弟弟结婚了，我却只能远远地躲在角落里偷看。我当时真的很难过，很后悔。我才知道，我的选择意味着什么。我相信爸爸看到我结婚的时候，心情跟我是一样的，甚至比我难过10000倍，后悔10000倍。我因为对爸爸的恨积累了太多太深，所以蒙蔽了双眼。我到现在才相信他说的为我们好的话，
都是真心实意的。我到现在才明白，他为什么会一次又一次的闯祸。你走的时候，他跟我说，是因为他忍受不了1个月2000块钱工资的工作，总是想着赚一笔大的，让我们一劳永逸。他当初只是认为，只有赚大钱才是好爸爸。他比你更后悔他所做过的一切。爸爸就是怀着这样悔恨交加的心情爱着我。爸，我以后会经常来看你的。东旭，来说一下。东旭，爸爸怎么样了？是不是已经度过危险期了？爸爸现在在麻醉当中，一会儿醒过来，你可以去看他。东旭，你跟我说实话，爸爸是不是因为车祸引起的并发症？哥，你过来一下，我有话要跟你说。东旭，你怎么吞吞吐吐的？不是说手术很成功吗？东旭哥，你快说，我们都快急死了。在手术的过程中，我们发现，因为车祸，小肠被划伤了，因为没有及时治疗，所以划伤的部分被肠结膜覆盖住。如果压力过大，或者操劳过度的话，伤口就会发炎。另外，爸爸的炎症指数可能因为败血病，让病情更加复杂，增加了手术的难度。从手术的状况看来，爸可能昨天晚上就感到疼痛，但因为和我们约好要一起回老家，一直强撑着什么都不说。他实在太能忍了。我不是为你们做的，我是给自己找借口。借口。爸，你醒了。爸，你刚做完手术，好好休息，别乱想了。现在几点了1点半。你怎么还在这儿啊？快点回去睡觉了，啊！你明天不是还要上班吗？我今天不走了，明天直接去法庭。爸，回来了。嘿嘿，哎，干什么干什么？下了班还不赶快换衣服去？就是想抱抱你啊！小孩啊啊！哎，你恶心不恶心啊？怎么会恶心啊？你是我爸，抱抱有什么关系啊？哎，哎，你这样我鸡皮疙瘩掉了一床都是啊！我都能帮你亲了，啊？哎呀，好了好了，哎呀，哎，对了，休假的事情我搞定了。真的？我们这周末就可以出发了。太好了！你说我们把爸和夏曦姐叫上，一起去好不好啊？爸爸和夏曦？我想着，如果我们一起去旅行的话，他们俩的关系肯定会更亲密一些。和他们一起去，你真的没关系吗？当然没有关系啦，我们两个以后还有时间啊。说到夏曦，他就打来了。喂，东旭，这个周末，我想请你跟爸爸，还有家园吃个饭，有空吗？吃饭？要不你跟我们一起回老家吧？
回老家？嗯，我原本想带家园去见妈妈，她说她想跟你和爸爸一起去。好，我们去的前一天通电话。好，就这么定了。太好了，爸知道的话一定高兴死了，我去告诉他。哎，等一下，我等打电话再跟他说。家园，谢谢你。我的主意很棒吧？你心里一定高兴死了吧？我去上班了，你快点回去吧。早点回来。再见。拜拜。哎，医生，看到这个了吗？什么？大新闻！大新闻！哎，我刚才看到那个通告栏上面写着，我们那个医院外科啊，要选一个5人1小组去美国学习，现在大家都在报名呢。我正在看呢。这次过去呢，是跟提利昂教授学习，他是美国现在最有名的权威医师。哎，我看看公告。夏曦要跟我们回老家。其实是夏曦姐先给我们打电话的，她说全家周末一起吃个饭。我想着夏曦姐反正周末也没什么事儿，就跟我们一起回老家看看，就当是放松放松了。爸，那我们是和夏曦姐一起过去，还是在那边碰面啊？夏曦，你来了，那我们准备出发吧。好。哎，爸呢？哦，他去巷口买水果了，不过好像去了很久了。我去看看。不是细菌引起的，看图片，应该是频发性腹膜炎。炎症已经扩展到脏器了，其他检查结果呢？在这里。立即准备手术。李医生，你爸以前腰部和腹部有没有受过什么伤害？去年9月体检的时候，一切正常。看这个数值已经有一段时间了。东旭哥，爸的情况怎么样？等我一下。爸，你肚子什么时候开始不舒服的？反正就是有些时候会疼，一会儿又好了，我也没在意。你的腹部有没有受伤过？不记得了。去年9月的时候，你体检一切正常，在那之后送外卖有没有被撞到过？没有啊。爸，是不是你上次救一斌的时候撞到的？你怎么不说话呀？是不是啊？现在提这个有什么意思呢？夏曦，当初的车祸是怎么回事？爸只跟我说他和一斌是晚上遇到的，他有被车撞到吗？好像是。什么叫好像是？一斌送爸爸去医院，爸爸什么检查都没做，就这么逃走了。来这家医院？东旭，你怎么会突然这么问？爸爸这次的病和那次的事故有关吗？现在要等到手术以后才能知道。目前诊断是因为肠道破裂所导致的腹膜炎，情况很不乐观。
叔叔马上就要进手术室了，孙教授让你去一趟办公室。知道了。这次的手术你不能参加，医生助理我已经安排医生和学亮了。孙教授，请你让我当助手医生吧。李医生，你知道吗？给最亲的人做手术，那种巨大的精神压力是你无法想象的。我明白，但无论如何，请让我参加我爸的手术。怎么样？你们先别着急，手术还算成功，剩下的事情